再次泛起心裏無數的思念，以往片刻歡笑仍掛在臉上。好聽的音樂並不一定需要非常昂貴的設備。今天我們面前的這一套設備如果我們只是通過手機來播放，那麼只需要帶回 P20S 來搭配珍寶2代的 S801 MK2， 那麼已經可以組成不錯的 Hi-Fi 系統。那今天我們採用的是一個CD 機來藍牙連接 P20S， 也是另外的一種感覺，我們感受一下。帶出溫暖永遠在背後，縱是囉嗦始終關注，不懂珍惜太內疚，沉醉於音階卻不讚賞，母親的愛卻永未退讓，決心衝開心中掙扎，親恩終可報答。春風化雨暖透我的心，一生斷過無言地送贈，是你多麼溫馨的目光，教我堅毅望着前路，叮囑我跌倒不應放棄，沒法解釋怎可報盡親恩。好，分享給大家。